看台上，前总统陈水扁夫人吴淑珍不断转过头跟一旁的前星光医院副院长黄芳燕咬耳朵，看得出来对黄芳燕相当信任。 陈前总统走到哪，黄芳燕陪到哪。就连陈致中毕业典礼，黄芳燕也特地到美国参加。两家人交情之所以如此深厚，正是因为黄芳燕在1985年吴淑珍车祸时担任麻醉科医生，太太更负责复健工作而结下缘分。黄芳燕在扁时期被封为第一家庭御医，知名度大开。但不说不知道，黄芳燕其实是出身地方望族。 泛黄老照片中，儿时的黄芳燕就坐在第一排。祖父黄春凡早年开发龙泉郡，造福地方良田，而黄芳燕和其他4个兄弟还通通都是医生。医学系刚毕业时，黄芳燕戴着黑框眼镜，发型厚重，不苟言笑，看起来相当青涩。但后来也在医界占有一席之地。大门口那里我们敬重，为了推动台湾的自由、人权、民主，这个事情做成了，我才出来。 死了，我宁愿我去死掉。接下国军松山医院 SARS 防疫总指挥，在专业上黄芳燕相当严肃，但私底下黄芳燕也有不同面貌。一个很幽默、很风趣、很会讲故事，而且坚强的人。身为黄芳燕的多年好友，医师陈昭之也在脸书分享两人互动往事。因为黄芳燕曾委托他帮忙代写书给某位挚友，还交代陈昭之跟对方说这是摇指头写的，但事实上却是医生抽血写成的。正因为个性幽默风趣，又和第一家庭亲近，也让黄芳燕结交许多朋友。但她自己也有一条红线。 尽管不插手政治事务，但黄芳燕后来仍因为卷入第一家庭弊案而滞留美国10多年。回顾黄芳燕一生潮起潮落，如今骤然离世，也让外界留下无限感叹。3立新闻黄大鹏、周凯台北报道。